歡迎大家回到愛生的頻道。3月24號下午，全網4000萬關注的這個頭像變成了灰色。張雪峰41歲，心源性猝死。他公示的這個訃告措辭非常克制，但是社交媒體的評論區已經沒那麼克制了。微博的熱搜前10名占了3個。這2天我的時間線上全是討論他的這個帖子。一個考研輔導老師出身的網紅，他的離開為什麼會掀起了如此大的動靜？因為張雪峰他不單單只是一個網紅，過去5年他幹了一件中國教育體系裡頭沒有人系統性做過的事情。他告訴普通家庭的孩子怎麼樣在這個系統裡面少踩坑。張雪峰的方式非常簡單粗暴，或許有的时候他的語言還會有那麼一點點刻薄，但是他的判断有一個特點，就是大部分都是对的。今天我不想聊那些非常有爭議的事情，我想借他的故事聊根本性的問題。一個孩子要成才到底需要什麼？張雪峰幫到了哪一塊？而 AI 將會改變什麼？剩下來的由誰來扛？說實話，我個人其實蠻喜歡張雪峰的，因為他是一個中國80後階層躍遷的樣本。考研班老師起步，發現自己有表達的天賦，然後參加電視節目，搭上了短視頻跟網紅的快車道，然後非常精準地抓住了千萬學生家長對於孩子前途的焦慮，一步一個腳印走到了身價10幾億。那這是一個寒門逆襲的活教材。即便同一條賽道上有那麼多人，但只有張雪峰能夠拿到這麼大的流量。這2天我看了一下他之前直播的視頻，以及他各種场合的表達，你能夠感受到的是張雪峰他是真的在分享自己的認知和人生的感悟。這樣一份真誠是幾千萬的觀眾都能夠分辨出來的。但是我最佩服張雪峰的是他做了一件對於中國社会影響比較深遠的事情，某種程度上拉平了信息差。在張雪峰之前選一個什麼樣的專業這件事情本質上是一場信息戰。中產家庭的小孩，父母有閱歷有人脈，所以很小就知道哪些行業有前途，哪些專業是坑。但是小城市縣城鄉鎮或者是農村家庭出身的小孩，他們填志願很多时候靠的是想象，靠的是親戚的道聽途說，靠的是招生簡章上那非常有限的幾行字。張雪峰老師做的這個事情，就是把中產家庭飯桌上才會聊到的那些認知大規模的傳播給了所有的人。你們要去大城市，你們要選好專業，選好行業。新聞學不好找工作，別去了。生物專業必須要讀到博士才能有出路。電子類就業面廣，醫生長期來看這個職業很吃香。那這些判斷不一定每一條都非常精準。那作為顆粒度比較粗的這種方向的指引，對於那些完全沒有這方面信息源，也沒有這方面認知的家庭來說，坦白說，這個價值是巨大的。如果我當年懵懵懂懂的時候能夠有這些信息作為指引的話，我覺得我的人生也會少走很多彎路。張雪峰真正的貢獻就是讓那些月薪3000出頭的家庭也能夠獲得月薪3萬、月薪10萬這些家庭早就知道的東西。光憑這一點，張老師的工作對於千千萬萬的莘莘學子來說是有價值的。但是我今天想把這個視角拉遠一點，張雪峰幫到了一個非常重要的環節，但是一個孩子要成才，遠不止選對專業這一件事情。經濟學家如果要研究一個國家的經濟怎麼樣發展，會列出一個生產函數，把譬如說這個勞動力、資本、技術、制度所有這些要素全都放進去，看看到底是哪一個變量對於經濟增長的貢獻最大。而教育心理學其實也有一個非常類似的東西，只是沒有人嘗試過用一個比較直白的方式來講述這個理論。如果我們把一個孩子能不能夠成才當作是一個函數來拆解的話，大概長這個樣子。艾森姑且把這個函數叫做
成才函數，也就是一個小孩到底能不能夠長大之後有比較大的成就，取決於6個變量：志驅力、認知的帶寬、學習資源、原認知、自我效能感跟環境支持。那這6個變量的組合，基本上決定了一個小孩到底將來能不能夠成才。聽起來好像很學術、很玄乎，對不對？但是別着急，我們把影響孩子成就的變量掰開來一個一個說。志驅力這個變量，就是你發自內心想要搞懂一件事情的這樣一股勁頭。教育心理學40年的研究反覆驗證了同一個真理：志驅力是預測一個人長期成就的最強大的變量。它不是智商，不是绩點，也不是你爸到底是誰，而是你自己到底想不想要，你有多想要。在這之後才是認知帶寬。哈佛大學的經濟學家穆萊納森在他的這個書《稀缺》裡頭揭示了一個殘忍的真相：長期的生存壓力會佔滿一個人的心理內存。你爸媽如果每一天都在想的是房租怎麼辦，那你從小到大聽到的話就是別折騰了，不現實。你大腦裡頭留給好奇心跟自己的興趣方面來探索的空間就幾乎為零。貧窮它不單是在物質上匱乏，它會直接壓縮你的精神世界，會壓縮你的思考能力。而第3個因素是學習資源，是我們經常會碰到的問題，比如說老師啊、課程啊、工具啊、信息，這個是最直覺的一個變量，因為你得要有東西可以學，要有人教你才行，對不对？接下來是原認知這個要素，我們要知道自己不知道什麼，我們要能夠規劃自己的學習，會反思，說白了就是要學會怎麼樣去學習的這麼一個原認知。然後我們要看的下一個變量是環境支持，也就是允許試錯的安全網。你失敗了不會被嘲笑，不會被懲罰，不會下一步就要去睡大街，对不对？要有人能夠接着你，能夠給你兜底，讓你不怕失敗，有機會再來一次。這個在心理上會讓你有足夠的安全感，敢於去嘗試。那簡單講清楚了這幾個成才的函數最關鍵的變量之後，我們現在回過頭來看一看張雪峰做的事情就比較清楚了。他的工作實際上是幫千萬的學生優化了學習資源這一個變量。他告訴你哪一個專業好，哪個不好，本質上是在幫你做信息層面的資源配置。那這件事情有没有價值呢？有，而且價值很大。對於那些完全没有信息來源的家庭来說，這個是從0到1的突破，非常關鍵。我們剛才提到的這個成長函數裡面有6到7個變量，但是張雪峰他擅長的只是其中一個，別的東西即便他想碰，但是也沒辦法打包變成是一個17000塊的諮詢類的產品賣給家長。那這個地方要說一句公道話，有人覺得張雪峰替孩子做選擇損害了學生的自主性，其實恰恰相反。心理學上的自主性不是說無知狀態下的自由選擇，而是在充分知情之後的自我決定。很多18歲的小孩，他們對於新聞學的向往往往是建立在影視劇跟浪漫的想象上的。這個坦白來說，嚴格來說不叫自主，這個叫做信息不對稱。而張雪峰他做的事情就是打破了这些幻覺，把真相攤開來給學生看，所以反而是在賦予這些孩子做出真正具備知情選擇的這個能力。他不是在替你做選擇，他是在確保你做選擇的時候是睜着眼睛的。在沒有 AI 的年代，這就是張雪峰能給窮人家孩子的最好的禮物。選錯專業對於這些家庭來說後果太沉重了，信息差是真的會致命。先活下來，先生存下來，我們再談理想。那這是一個非常理性的做法，但是時代變了。在拆解張雪峰的局限之前，我們要先把這個賬算清楚。張雪峰那些讓人又愛又恨的判斷，學術界到底怎麼說？我們先看一組非常扎眼的數字哈。1998年擴招前夕，當年高校招生僅100萬出頭。
20多年過去了，到了今天，每一年畢業的大學生超過1100萬。那如果你對於1000多萬沒有什麼概念的話，那這個數字大概等同於整個比利時的人口，而且是每一年都要畢業一次。中國的經濟增長能夠消化這麼多大學生嗎？某個頭部招聘平台他們發布的2024年春招數據顯示，畢業前夕只有不到 48% 的應屆生拿到了工作的 offer， 有一半以上的學生他們畢業即失業。那這個恐懼是真實存在的。再然後是學術論文裡頭的發現，北京航空航天大學的研究團隊他們做過一個縱向的統計，在所有幹着不需要那麼高學歷的工作的人群裡頭，比如說本科畢業生去送外賣，在這個群體當中，本科及其以上的學歷的佔比高達90%，學歷貶值最狠的恰恰就是大學生。美國國家經濟研究局的工作論文也發現，從2007年到2018年，中國的大學溢價，也就是你有大學學歷比沒有能夠多掙多少，那這個大學的溢價下降了超過20個百分點以上。上大學這件事情本身其實是越來越不值錢了。而全球最大的勞动經濟學研究所用中國招聘平台的数据算了一筆賬，專業不對口的這個薪資懲罰在 5% 到 30% 之間，而且這個懲罰在過去30年還在持續擴大。所以哪怕按照是最低的 5% 算起，那這個起薪8000，複利累計20年，你少掙的錢能夠在一線城市付首付了。而按照最大的這個數據來測算的話，那就是幾套房子的差距。所以的確在中國廣大的學生當中存在專業錯配的非常典型的這麼一個情況。而張雪峰他過去的診斷基本上命中率是很高的。但是同一篇論文也發現，如果你是985畢業的話，其實你學什麼專業都有出路。如果你是二本的話，學錯專業就是一個大坑。張雪峰的建議到底對誰有用呢？對於那些考不上985的普通家庭的孩子，他們是在這個系統裡面最脆弱而容錯率也最低的那個人群。所以我們得要理解一下這個容錯率最低到底意味着什麼。富人家的小孩他們選哲學選藝術史選這些專業，那叫數字教育，叫做自我實現，反正家裡有非常雄厚的這個家底可以來幫小孩兜底。而窮人家的孩子選專業是在押注自己的未來，全家3代人的積蓄加上助學貸款 all in 一個18歲少年的判斷力，那這個不是選專業，這個是閉着眼睛加了槓桿的做多。而且製造泡沫的還不是張雪峰，是大學自己。為什麼明明知道一些專業出來以後找不到工作，但是高校還在拼命的擴招呢？因為很多文科專業的確它的成本比較低，你不需要投資去購買更多的實驗設備，你多開幾個班就能夠多收很多學費，多養編制，多拿經費。學生他以為自己上大學是在投資未來，但是在大學的賬本裡頭，學生只不過是用來維持高校這台機器運轉的燃料。用剛才的這個成才函數的視角來看的話，張雪峰做的事情就是在一個信息不对稱而學習資源極度不均衡的環境裡面，在幫最弱勢的家庭做一次資源配置的優化的工作。他的方法或許比較粗糙，他的判斷也不是每一條都非常精準，但是他大概的方向是沒有錯的，他提供的價值也是真實的。問題在於說，這個方法的有效期正在慢慢的縮短。張雪峰這樣一套邏輯的底層假設是什麼樣？是知識的保質期它足夠長，長到你讀完4年大學出來還能夠輕而易舉的用上個10來年。1987年一項技能的半衰期是10到15年，但是到了2025年，技術領域的技能半衰期縮短到了2年半，有一些崗位只有18個月，你今天學到的東西明年就已經過時了。所以在這樣一種速度底下，選對專業這件事情本身就成了一個偽命題。
然後我們看到 AI 來了，張雪峰過去幾年推薦的那些安全的專業，比如說計算機啊、財會啊、法律啊，到了2025年年底的時候，大模型把這些賽道的入門級的崗位基本上理了一遍。他教了無數人來繞開人文社科的天坑，擠進技術跟商科的避風港，結果 AI 連招呼都不打一下，直接就把這個避風港的屋頂給掀翻了。我知道現在有些很流行的腔調，就是既然 AI 把敲代碼做數據的活都能幹了，那人類剩下的優勢就是審美跟共情。那看起來文科生終於要翻盤了，但說實話，這也是一種浪漫主義的錯覺。AI 正在進軍生物學、熱力學、材料科學、藥物研發。當 AI 跨越學科邊界的時候，不單單只是文科生會心慌，說實話，理科生如果跨一個專業領域，他一樣也是抓瞎。當然，有一些專業的護城河、短期內不太會被 AI 攻破，畢竟外科醫生你是要上手術台的，材料科學要在實驗室做燒結測試，那這些強實踐、強監管資質的領域 AI 暫且替代不了。但即便是在這樣一些專業領域裡頭， AI 它也在重塑遊戲的規則。比如說，不會使用 AI 來幫你輔助診斷的醫生，你肯定會被會用 AI 的醫生來淘汰。所以問題根本就不是到底是文科還是理科，張雪峰他是把這樣一道題簡化成了選 A 還是選 B 的選擇題，但是 AI 其實正在改寫所有選項的含義。讓我們回到成才函數 AI 到底改變了什麼？要回答這個問題，我們要先看一眼教育的底層邏輯。人類有史以來幾千年當中，教育的核心矛盾始終沒有改變過，就是因材施教，承載不了大規模的人群。最早的時候啊，在古時候只有貴族他們才請得起私人教師，比如說亞里士多德，他是在教亞歷山大，這個效果好得不得了。但是 99.99% 的人其實享受不到這個教育的服務。後來公立學校出現了，教育第一次變得是可以負擔，但是代價就是標準化。一個老師他面對50來個學生，同樣的課本，同樣的進度，同樣的考試，因材施教，在這樣一種情況底下，實際上是不太可能做到。而這個模式也延續了200年，本質上沒有變化過。你今天走進中國任何一間教室，你看到的還是一個老師，50個學生，一塊黑板，直到 AI 出現。那這個時候學習資源被徹底拉平了，至少在工具的層面是這樣。比如說我們知道這個慕課模式，我們知道翻轉課堂，我們知道可汗學院的這個 AI 導師一年從 6.8 萬用戶暴漲到70萬，一個 AI 輔導系統可以讓弱勢學生的這個數學進步的速度翻1倍。舉一個最直觀的例子，如果我們想學外語的話，1對1是效果最好的，但是也是最貴的，而且一些比較小的語種你還很難請到合適的1對1的外教。但是現在最便宜最有耐心的外語私教實際上就是 GPT 或者類似的大語言模型。 AI 第一次讓因材施教變成是人人可以負擔的資源。然後在語言認知這個層面， AI 也可以幫你拆解問題，它可以幫你規劃學習路徑。當然目前的 AI 還缺乏真正的教育直覺，它並不會察言觀色。但是現階段即便是作為一個不那麼完美的學習夥伴， AI 它也已經比以前強大太多了。在自我效能感方面， AI 它可以根据你的水平隨時調整難度，它可以讓你不斷的體驗到我做到了的这個正反饋，讓你慢慢累積信心。但是在這個地方，艾森也要潑一盆冷水。AI 它並不是一個中性的工具，它實際上是一個意圖放大器。也就是如果你有非常強烈的求知欲， AI 能夠把你變成天才。你要想偷懶的話， AI 也可以讓你變成是一個廢物。比如舉個例子，你給上海中產階級家庭的這個小孩跟甘肅留守兒童同樣一個 AI 賬號，前者可以拿它做項目式學習，而後者大概率
會直接用它生成作業的答案，然後把這個時間省下來去玩去打遊戲。所以工具是平等的，但是使用工具的意圖並不是。而且成才函数裡頭最重要的這幾個变量 AI 是給不了你的。第一個是自主性，我想要學這個念頭本身，這個慾望本身 AI 它給不了你。它能夠回答你任何關於學習的問題，但是它提不出問題。好奇心跟興趣是人的事情。第二個就是認知帶寬。當你的爸媽還在為房租發愁的時候，你的大腦留給興趣跟好奇心的空間，這個 AI 是拓展不了的。貧窮造成的心理壓縮不是一個工具能夠解決的。而第三個是歸屬感，有人在乎我，這種感受 AI 或許能夠給到一部分，但一個孩子說實話，他最大的精神來源和他的精神支柱還是真正在乎他的家人。所以 AI 时代教育的核心悖論就是工具民主化了，但是啟動工具的那個開關，也就是自驅力，它仍然掌握在人的手裡頭。而自驅力的前提條件，比如說自主性、胜任感、歸屬感，跟你的家庭、你的成長環境是深深的綁定在一塊兒的。其實張雪峰他自己早就隱約碰觸過這個答案，在有一個大學演講裡頭，他說過，不要把目標跟結果搞混了。期末考試的成績它不是你的目標，它是你追求自己職業理想、拼命學習過程當中順帶產生的一個結果。張雪峰他懂這個，他知道內驅力才是根本，成績只不過是一個結果，但是他的商業模式賣的全是這個結果，因為這個果比較好賣，但是這個根不太好賣。如果你要告訴家長讓孩子找到自己真正熱愛的事情，那學生家長沒辦法支付這17000的諮詢費。但是換一個思路，你告訴他你不要報新聞學，學生家長當場就掃碼付錢了。這個大概就是張雪峰身上最深刻的矛盾。他知道正確答案是什麼，但是正確答案在當今的中國社会並不是最優解，而且這個正確答案本身沒有辦法賺錢。但是在 AI 時代，這個情況就不一樣了。學什麼知識不是目標，知識是你在學習如何駕馭 AI 的過程當中順帶掌握的結果。真正重要的學習目標應該是學會跟 AI 協作，讓 AI 變成是你的外掛大佬。AI 現在就好像是一匹剛剛出生的飛馬，它笨拙，它犯錯，它有時候會胡說八道，但是它的進化速度是人類難以企及的。現階段對於很多人來說，要做的不是害怕它、禁止它、假裝它不存在，而是主動去接觸它，去摸透它的脾性，陪它成長，跟它建立默契。等這樣一匹飛馬長大，它展翅高飛的那一天，會駕馭它的人可以御風而行，而不會的人只能夠站在地面上看着這匹飛馬，以及騎在飛馬上的人一飛沖天。我們舉一個例子啊，一個叫做加布里埃爾·彼得森的瑞典小伙子，他高中輟學，沒有任何大學的学位，他用 ChatGPT 幫他自己拆解項目，幫他寫代碼 debug， 然後遇到任何不懂的數學再反推回去補課。2024年年底，這個小伙子他加入了 OpenAI 的团隊。我要說一個實話，而且這一點很關鍵，他在瑞典長大，這是一個有着極高社會安全網的國家。他輟學了，創業失敗了，他不會餓死，他失敗了，有全社會來兜底。如果用成才函數的這個話來說，他的環境支持是整個北歐國家的福利體系在買單。所以拿他來對標中國月薪3000家庭的小孩，說實話是不公平的。但是這個人的案例揭示了 AI 時代的一個重要趨勢，天才跟自驅力極強的人，他們的上限會被 AI 無限拔高。以前一個輟學生哪怕再有天賦，他沒有學歷這樣一張入場券，他沒有必要的學習資源，他很難通過自學成才，連大公司的這個簡歷篩選的門檻都過不了。但是現在 AI 讓他繞過了所有這些傳統的門檻，直接用作品說話。那這個對於普通的孩子意味着什麼？
不是說你也可以輟學，然後你也可以進 OpenAI， 那這個是幸存者的偏差，而是說在一個天才可以狂飆突進的年代，如果你的孩子連基本的內驅力都沒有，他不單是跑不贏天才，而是連參與競爭的資格都沒有。如果用成才函數來檢視這個案例的話， AI 把學習資源的權重大幅壓低了，因為工具民主化了，學習的資源隨手可得，權重到底轉移到了什麼地方？轉移到了自驅力以及支撐自驅力的那3個心理條件上。但是這裡也藏着一個讓人感到不安的黑暗面，就是如果未来社会真的按照自驅力來分配機會的話，那些因為原生家庭跟成長環境而從未被點燃過自驅力的孩子，他們得到的判決將不再是你沒有考上好大學，而是你沒有好奇心，你活該。那這個比學歷歧視其實更隱蔽，但是也更加殘忍，因為它看起來像是你自己的錯，不是社會的錯。說到底，張雪峰做的事情，他是把一個結構性的問題，比如說階層戶口、經濟結構等等，包裝成了一個技術性的問題。正因為技術性的問題有解，而結構性的問題無解，所以 AI 連這個技術性的包裝都徹底撕碎了。我們絕對不能夠用一種高高在上的精英主義的視角去否定張雪峰，因為這裡有一個非常重要的區分，就是張雪峰他給出來的是生存的最優解，在資源極度有限、容錯率極低的情況底下，要先保住飯碗，不要掉下去。但是在 AI 時代，我們需要的是發展解，在活下來的基礎上，如何培養自驅力往上走。這兩者不是對立的關係，是递進的關係。要先生存下來，再談發展。对於月薪3000的家庭來說，不能夠對自己的小孩說，你不要管專業了，你培養自己的愛好就行了，培養自驅力就可以了，因為那是站着說話不腰疼。但是你也不能夠止步於說選對專業就夠了，因為 AI 時代沒有哪個專業能夠保你一輩子，沒有哪個專業是安全的。那說到这個地方，有一些家長可能會問，你說的這些什麼自主性呢、勝任感呢、歸屬感呢、認知帶寬，聽起來好像有道理，但是我只是一個普通的家庭，我每一天要忙着上班賺錢，我能夠為我自己的小孩做什麼？這一部分才是艾森今天最想要分享的部分。我們繼續剛才舉的那個例子，2個小孩，一個是出生於上海的中產階級家庭，另外一個生在甘肅的農村。我們給他們2個同樣一款手機，同樣一個 GPT 的賬號。上海的小孩他從小被父母鼓勵說，你想試試什麼就盡管去試，摔跤了沒關係，我們幫你兜底，那失敗了你也不會餓肚子。所以上海這個小孩他的3個心理需求，自主性、勝任感、歸屬感，從小就被家庭持續餵養。而甘肅留守家庭的小孩呢，他的父母每個月都在發愁下個月的房租怎麼辦。那自主性很多時候就是說別折騰了，不現實的。而勝任感從來都沒有人跟他說過你行你可以的，你相信你。而歸屬感呢，因為父母常年在外打工，他是留守兒童，基本上3個需求全部都會亮紅燈。所以即便在新的時代， AI 能夠拉平了工具，讓學習資源唾手可得，但它沒有辦法拉平成長的土壤。你可以給2塊地同樣的種子跟水，但是如果1塊地的土壤被貧窮跟壓力板結成了水泥，我們可想而知種子的命運是完全不同的。那是不是就意味着說窮人家的孩子在 AI 的时代也沒戲呢？其實不是，但是我想先說實話，就是接下來的建議它不是雞湯，它更不是在說只要你改變心態一切都会变好的。穆莱纳森他在那本書裡面說得非常清楚，貧窮帶來的不單是沒有錢，它更是認知帶寬的枯竭。我知道一個每一天上下班要通勤3個多小時，然後上班的時候被老闆罵要操心下個月房租的這樣的一個打工人，你回到家想讓他春風化雨的提供選擇權，然後給予自己小孩真誠的肯定，那這樣一種想法是何不食肉糜，因為情緒勞動也從來不是免費的。對於已經被生活榨乾的人來說，有的時候甚至他比體力勞動還要更耗費精力，
還要更昂貴，所以我並不打算給你一份完美的教育指南，因為這個是騙人的。我能給的是一個最低成本的底線策略，就是不阻攔、不打壓，不要把自己的失敗感投射到自己的孩子身上。具体來說，就是不要說別折騰了，不現實，這樣一句話殺死的不單單是一個想法，而是一個孩子嘗試新鮮事物的勇氣。你或許沒有能力，沒有資源給自己的小孩鋪路，但是你可以選擇不擋路。第二個就是不要把考試當成是唯一的反饋。考試成績它只告訴孩子他錯了幾道題，但是你可以告訴他做對了什麼。你這樣一道題的解法跟老師教的不一樣，但是你自己想通了，這是一種非常具體的肯定，它比你真棒有用100倍，因為它餵養的是小孩的勝任感。而不缺席也非常重要，不一定說必須要全程陪同，但是讓自己的小孩知道說你關心他正在做的事情。比如說一個留守兒童，他每一周能夠跟父母通一次視頻電話，聊的不是說作業寫了沒有，而是說你這一周最開心的事情是什麼。那這樣一種情況就是在給小孩餵養歸屬感。還有一點就是不要把 AI 當成是洪水猛獸，因為這個可能是現在最關鍵的一條。很多時候我留意到身邊很多的家長至今還把這個電腦跟手機當成是洪水猛獸，對於 AI 更是如臨大敵。那這樣一種恐懼可以理解，但現實是 AI 是這個時代給所有小孩提供的最大的禮物，也是最大的機會。比如說是免費的1對1的私人導師，免費的知識庫，免費的因材施教。那如果你擔心自己的小孩沉迷於短視頻，你要做的是和孩子一起學會如何管控自己的時間，但是不要因噎废食，因為这樣的話等同於把這樣一把梯子從你孩子的手裡邊拿走了，等同於是親手關上了他最大的一扇機會的窗口，等同於是切斷了最大的免費的教育資源。那如果你給自己的小孩定的目標是學會利用 AI 幫你理解知識，提高自己的學習能力，那麼考試成績在這種情況底下就是順帶獲得的結果。但是不要把目標跟結果搞混掉了，這個也是張雪峰他自己曾經提過的。而本該在這件事情上幫家長的是誰呢？是學校。學校存在的意義本來應該是替那些被生存的壓力壓垮的家庭，來給這些家庭托底，給孩子自主選擇的空間，讓他們在做成事情的過程當中建立自己的胜任感，用老師跟同伴的關係給孩子提供歸屬感。學校本來應該是這樣一塊板結土壤的鬆土機，但是很可惜，我們目前學校在幹嘛？到現在為止，主要還是在教學生刷題，在用標準化的考試扼殺他們僅存的自驅力，而自主性更是不存在，因為課程全是規定好的、標準化的，選擇權幾乎為零。勝任感很多時候這些學校的老師他只會告訴你錯了幾題，而至於歸屬感嘛，50個人的班級裡頭，你的老師有可能連你的名字都沒有記住。但是我不想輕飄飄的說一句說學校靠不住了，就把責任全部推給家庭。對於底層家庭來說，學校不单单只是教知識的地方，它是孩子吃的最好的一頓飯的來源，是他們接觸到唯一體面的成年人，是他們僅有的社交網絡。所以放棄學校等同於切斷了底層孩子最後的救生索。真正需要發生的是，既然 AI 已經接管了知識灌輸跟標準化測試的活，那麼將來學校跟老師的角色就必須要轉型，從教書匠的角色變成是點火者。學校應該是成為提供歸屬感跟試錯安全網的地方，而不是建立一條更加高效的工業化的流水線。但說實話，這個也是教育改革真正的深水區。但目前為止，變革在教育領域裡頭是舉步維艱的。但是在教育變革發生之前，家長是最後一個可以动的变量。你不需要有錢，你不需要有很高的學歷，你甚至不需要懂 AI， 你需要做的就是不擋路、不打壓、不缺席，然後把 AI 這樣一把梯子
遞給您的孩子，而不是藏起来，剩下的就讓他自己去摸索，讓他自己去跑。我们現在來聊一下張雪峰他從來不願意聊的那個話題，就是他自己。張雪峰教了無數人怎麼樣選賽道，他自己的賽道是什麼樣呢？是一個全年無休的內容機器，直播、短視頻、1對1的諮詢、公司管理，5個平台同時運轉，4000萬粉絲的期待每一天都壓在他的頭頂上。他的1對1諮詢的費用17000多塊錢，想約都約不到，而他的公司估值已經超過了1億美金。張雪峰算準了所有專業的紅利期，但是唯獨沒有算出他自己心臟的保質期。在41歲的時候，正當盛年的時候，心臟驟停。如果我們用成才函數來看張雪峰的人生，就會發現張老師他的自驅力極強，他的學習資源通過自己的奮鬥獲得了，他的原認知在實戰當中磨礪出來了。但是他的環境支持呢？1600多家同行在追。他的粉絲每一天都等待他更新，商業模式就是拿命來換錢。他的認知帶寬呢，幾乎全部被生意占滿了，留給健康跟休息的空間很少。他教了無數人避開人生的天坑，但是他自己卻別無選擇的跳進了時代最深的一個坑。他用燃燒生命去填補底層信息差的這個坑。他停不下來，不是不想，而是整個系統不允許。算法不會因為你累了就放過你，他一輩子教人怎麼樣把自己打磨成一個更有性價比的零件，好鑲嵌進社會這一個機器裡頭。他教出來的這樣一套思維方式，比如說壓縮睡眠、壓縮健康、壓縮一切不產生即時回報的東西，最終也反噬了他自己。成長函數裡頭，他幫無數的莘莘學子優化了學習資源這個變量，他幫幾百萬普通家庭的孩子填平了信息不對稱的困境。那這個貢獻是真實的，但是他的方法也有一個局限。AI 讓學習資源不再稀缺，權重正在從你學了什麼專業轉移到你有沒有持續學習的動力，而動力的根本，自主性、勝任感、歸屬感，不在任何專業排名裡頭，在家庭裡面，在每一個孩子每一天的生活日常裡頭。張雪峰給了窮人的孩子一張地圖，在這個信息匱乏的年代，這個地圖拯救了無數的人。但是現在地形變了， AI 把舊地圖上的這個路大面積重毀了，與此同時也開出了以前根本不存在的新路。新的地圖不是任何一個網紅能畫得清楚的，它是由每一個孩子自己闖出來的。教育學專家會告訴你說， AI 時代教育的答案在你家的飯桌上，但是這個話我說不出口。如果我們把對抗 AI 時代培養自驅力的全部重擔都壓在那些每一天被生存榨乾了認知帶寬的普通父母身上，這個不是在給建議，那這個是這個社會在推卸責任。普通家庭的父母能做的底線是不擋路，不要把生存的恐懼變成是砸斷孩子翅膀的錘子，這個已經需要巨大的勇氣跟克制了。但真正應該扛起這張安全網的是公共教育，是社會的容錯機制。如果學校不從流水線變成是點火器，那如果社會依然用極度內卷的鞭子抽打每一個人，那麼 AI 就不會成為底層孩子實現社會階層躍遷的梯子，它只會成為氣勢階層壁壘的最後一塊磚頭。張雪峰他用盡一生，甚至搭上自己的性命，解答了上一代、上一個時代窮人怎麼活下來的這個課題。而 AI 轟出來的這個新世界，人應該怎麼樣活得像一個人，這道題才剛剛開始。這個答案它不能夠靠網紅來給，它也不能夠只讓普通的家庭來扛。我是艾森，我們下期節目再見，謝謝大家。周老師，我轻易不考研，要考我就考個牛逼的。那同學，你要想考牛逼高校的話，你觉得你考这点分還夠用嗎？就不夠用了，因為在咱們中國有一幫牛逼高校，他們在考研的時候有一個特權，他們可以幹嘛？自主劃線。這樣的學校全國一共有34個，我們把這34個學校稱為叫做34所自主劃線院校。那你說老師，哪些學校這麼牛逼可以自主劃線呢？咱們給你過一遍哈。中國自主劃線院校一共34個，從北京開始數，北京有7個，我估計哪7個你猜都猜得出來吧？
清華、北大、人大、北师大、北航、北理工和中国农业大学。那我没有中国石油哈。换句话说，同学，假如说老师我要考中国石油大学，你要考中国石油大学的话，英语的最低分数线就是37。但如果说张老师我要考北航，那你的英语就得考个更高的分，听明白了吧？北京7个34所，清华、北大、人大、北师大、北航、北理工和中国农业大学。天津2个34所是天大和南開，山東1個叫山東大學，南京2個南京大學和東南大學，浙江有個巨無霸的高校叫浙江大學，上海有3個34所是上交大、同濟和復旦，福建唯一的34所在廈門叫廈門大學，廣州2個34所是中山大學、華南理工，湖南有2個34所是湖南大學和中南大學，湖北有2個34所是武漢大學和華中科技大學。而且這2個學校很有特點，知道什麼特點嗎？武大和華科都自稱是湖北省排名第1的學校。武大說我湖北第1，華科說屁，我才是第1，知道吧？那你考這2個校就有特點了，怎麼樣？你複試的時候一定要說一句話，比如說你要考武大，你一定要說什麼話？老師，我最他媽討厭哪個學校？華科了是吧？那破學校跟我們校爭第1，我呸！英雄所見略同，知道吧？馬上錄取你哈。而到了我的老家黑龍江，黑龍江省只有1個34所，它的名字叫哈工大，它的全稱叫哈爾濱工業大學。這大家一定要整明白啊！黑龍江的學校名字叫的確實比較像，什麼哈工大、哈工程、哈理工、黑工程、黑科技。每年都有人問我張老師，這是一個學校嗎？這怎麼能是一個學校呢？對吧？但是在咱們全國，每年都有很多很牛逼的傻逼，把哈爾濱理工大學當哈工大去報，每年都有，知道吧？我知道這個事兒最慘的一年發生在我高考的那一年，有一個海南的大哥，高考考了670，成功的被哈爾濱理工大學給錄取了。大哥考完還不知道呢，你知道吧？千里迢迢坐飛機從海南幹到了哈爾濱，即將下飛機的時候，突然冥冥之中有一種不祥的預感。大哥就覺得哪兒不對，你知道吧？一看通知書哈理工，感覺不對呀，還問空姐呢：“大姐，這是哈工大嗎？”大姐看着通知書就說了3個字：“你猜猜，是吧？”那明顯不是嘛，對不對？哈理工狗屁都不是，哈工大是最牛逼的那一個。而各位學理工科的同學，如果說你學習成績一般，底子又不好，但是還想考個牛逼高校的話，大家請把中間那個學校給記住，它叫哈工程。大家一定要記住這個學校啊！哈爾濱工程大學，為什麼記住它？同學，這個學校就是傳說當中我們理工類專業又好考，年年沒人報，招還招不滿的，就它，知道嗎？那老師，它好嗎？你聽說過這個學校嗎？你看來你知識面很廣。這個學校它原來並不叫哈工程，它原來叫哈軍工，它是中國的第1所軍校，它的第1任校長是中國的開國大將陳赓大將，當年很牛逼的，不比哈工大、清華、北大差多少。那咋就成了今天的哈工程了呢？因為在上個世紀的60、70年代，這個學校曾經進行過慘無人道的拆分，拆到什麼程度？就當年他開的分校現在獨立了，比他自己都牛逼。那老師，誰是他拆的？南京有個叫南京理工大學的校，聽說過嗎？那原來是他的分校，知道吧？他開的最牛逼的分校現在在長沙，現在的名字叫做國防科技大學，後來被中國教育部評為中國最無私奉獻的學校，當之無愧啊，對吧？但是人家瘦死的駱駝比馬大，現在這個學校仍然是一個211工程大學、國防科工委直屬高校、工業及信息產業部的直屬高校。而這麼好的一個學校，居然年年沒人報，知道為什麼嗎？因為它在哈爾濱。說到哈爾濱，大家馬上想到一個字，冷，是吧？你們覺得咱們撫順的冬天冷嗎？你們這叫冷，我們那叫寒冷，知道吧？差一個字哈。你看黑龍江的西北部地區啊，一到了冬天晚上，最低氣溫將近零下50度，零下50度，你們感受過嗎？就是你站在外邊吐口痰沒落地呢，就凍上了，知道吧？你像咱們東北，基本上過年買塊肉放在外邊都不擔心狗叼走，因為它啃不動，對不對？所以你會發現這個南方北方差異還是比較大的啊。而我們的吉林省的34所只有一個，它的名字叫做吉林大學，對吧？吉林大學很大的特點，它特別的大，是吧？大到什麼程度？你到了長春，你會聽到這麼一句話，叫“美麗的長春在美麗的吉大裡邊”。大家注意，不是吉大在長春，是長春在吉大。知道為什麼嗎？因為吉林大學它的校區比較多，知道吧？吉林大學在長春市區，它有6個校區。同學，你要知道，長春都他媽沒有6個區，它有6個校區。什麼狀況？就是你在長春任何一個地方，你問旁邊這個人，大哥，吉大在哪兒？都在附近，知道吧？滿地都是吉大，知道吧？而到了遼寧省，遼寧2個34所，大家應該知道哪2個吧？一個在大連叫大連理工，一個在瀋陽叫
東北大学。而到了安徽，有一个被称为小清华的学校，它的名字叫做中国科技大学，这是跟中科院合作的，出国率非常高哈。而如果你要考西安，西安有2个34所，它分別是西安交大和西北工業大學。重慶唯一的34所叫做重慶大學，四川倆川大和電子科技大。而同學，如果說你是學通信、電子、計算機的，電子科技大是個非常不錯的選擇，對吧？但同學你要知道，中國有4個電子科技大，你報的時候別跑偏報混了，知道吧？中國4個電子科技大，一個在成都，叫成都電子科技大學，這是34所，另外3個在哪裡啊？西安有一個西電，杭州有一個杭州電子科技大學，最後一個在山水甲天下的桂林。哎，桂林有個桂林電子科技大學，但大家注意啊，那個桂林電子科技大學跟桂林山水沒什麼關係，知道吧？它在桂林的遠郊，啊，桂林有個地方叫做堯山，堯是女的這個堯，知道吧？知道堯山是個什麼地兒嗎？那是桂林的風水寶地，就桂林死個人埋都埋在那邊，知道吧？你像人貴店的女生，從來不怕流氓，遇到流氓說句話，媽流氓跑得比你還快，你來找我了，是吧？流氓跑得比你快多了。而最後一個學校，而這個學校也被稱為了中國最委屈的大學，它的名字叫做蘭州大學。啊，是吧？挺好的大學生到大西北了，對吧？那同學說，老師，我就要考這34個學校，老師，我要考大工，我要考東大。那麼同學，不好意思，英語就得考個更高的分，得考到多少分呢？經濟管理文學英語最低得考到60分。理工類英語最低得考到50分，所以同學，我們總說英語它決定了什麼？英語它決定了你考院校的檔次